Year 2010, April 5th. Monday. Andrea is sleeping again. 总是一肩扛起照顾两个年幼弟弟的责任，我们也很放心的交给他照顾。说起来还真是丢脸，我也是到昨天晚上才发现小戴失踪的事。你的意思是在这之前，周伟同学就已经失踪了，是吗？我从昨天早上就没有看到他了。监视老师，周伟同学昨天有来上学吗？哦，昨天吗？哦，他昨天缺席了。这么说，他真的从昨天早上就失踪了吗？想带着孩子从小学开始就没有在学校请过假。他从小身体不是很好，于是他就把不跟学校请假当成他的目标。是啊，他开始学什么空手道。他一直不太喜欢运动，怎么会想学空手道呢？你刚刚提到空手道是吗？是啊。这件事一定跟雨山有关，跟雨山有关。空手道是就是雨山成立的。他为了让暴力行为更刚化，才创立空手道社。不过这跟周伟同学的事情有什么关联呢？您刚刚说周伟不是那种会想学空手道的孩子。是啊。这么说，一定是雨山推拉周伟同学加入空手道社的。周伟的失踪很明显跟雨山有关，绝对没错。那个叫雨山的孩子是？他是出名的坏人，以前也曾经惹出过不少事情。监视老师之前的事都是误会造成的，不能对学生生命为主的观念了。